今天带球球来吃。靠船。来，球球已经等着。球球，先入船来，啊，行，先入船啊。马上就帮他亲自烤一串，现在来串。我们在排队等老板帮我们串肉，感觉球球都等不及啊，你看鼻子要响掉了。要不是我们牵了绳子，他可能自己就冲上个起身的了。来来，你们看一下子，是不是口水都要流出来了？我忍不住贱嗖嗖的拿来一串生的吸引他，你看不停地舔嘴巴，还不停地回头示意，像是跟我说赶紧给我搞一串噻。你们看夸张到什么地步，你看他的小腿都在抽搐，真是夸张，好奇老。小小的一串全熟的羊肉好了，瞧，你看这是你的羊肉哟，我们先给你烤好不好，身体不能吸啊。啊，已经迫不及待了哟。你好夸张啊。行，好，走走走，走我们烤着。行，来来来。哦，好激动。来来来来来。哎呀，好了，不能跳啊。来来来来来。受不了了。受不了了。我们来跟他烤一烤。这也是我第一次烤肉啊，就是帮球球烤，真是羡慕他。球球羊肉好了，我们现在给他撸串了。好了好了。啊？我们现在给他吃。球，球，想不想吃？真想不想吃？好了好了。他竟然还晓得把肉往外头弄，你看，还真有一种撸串的感觉啊。没有想到第一次撸串，球球居然就成功了，自学成才呀、啊！瞬间就吃完了，真是快，还不放过，还要舔签子。还嫌我拿的姿势不好，你看他手还要把握，感觉真是回味无穷啊。啊，真香、啊、哎呀。意犹未尽还搁舔地上的渣渣，真的是贪吃鬼。你看还要接着舔棍子，真的是没吃过肉吗？恨不得把棍子都吃干净。球球狗生第一次入船，大卡成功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就这，上回上回。